咙有黏痰、咽干咽痒，早期不重视影响有多大？试试这个方法，这是嗓子爱吃的甘草金桔，它不管从味道还是效果，都比一般的胖大还好太多了。我老公咳的时候就爱吃，吃上几颗，喉咙里呀是润润的、凉凉的，真的特别滋润呐。有需要的朋友点击链接购买吧，划走可就再也吃不到这么好的了。我们都是选用当季鲜果金桔，再搭配优质甘草，经历9制工艺，完美保留了维生素和甘草精华，吃在嘴里啊爽脆清凉，余味回甘，更是带有浓浓的甘草芳香。每天来几粒，滋润又满足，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吃。想吃的朋友点击链接试试吧。